们现场有加油棒的大胖小朋友，此刻可以打开我们手中的加油棒，举过头顶就有这团队的勇士，加油助威。国内外重大演出，于2015年中国文化博览会中荣获特别贡献奖，并邀先后赴韩国、新加坡、马来西亚等演出，可谓是轰动了海内外。
它不仅仅是改变了国人对杂技的认知，更是满足了很多男孩子儿时的梦想。感谢你们为中国杂技事业做出的伟大贡献。来吧，朋友们，我们现场有热烈的掌声，迎接我们凯旋而来的英雄们。